刘先生你好，你就是订的那个4组的那个哥吉拉的那个语音模组啊，我已经帮你做好了。那就跟之前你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的影片一样，就是我现在因为就是要模拟就是机车的电瓶12伏嘛，那我这边没有电瓶，我就用变压器的12伏我用插一个变压器的接头接12伏，那这个线正的已经接好了，那我就现在就把负的接上去，这边负的接上去。这样子就这样就一次。那你如果下一次要播放，一定要把电断掉。那因为它里面有一个降压电路降压电路它会有电荷会储存，你断掉之后，它大概再经过6到7秒，它电才会漏光。那你再就是每重新播放一次，间隔6到7秒你如果说你的那个喇叭盒大一点的话，它可以用另外一种电子零件去做，那这样就不会有6到7秒的那个延迟。可是现在因为我受空间的限制，就是它就是有这个延迟的时间6到7秒。那我们刚刚讲话已经超过了嘛？那所以说它现在在充电。现在断掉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大概7秒。就是大概啦，这个就是说你等于是一般人家使用是说把它接在那个摩托车的电瓶，不然就是那个车子的那个摩托车的钥匙孔，钥匙孔开电，它就是会叫。这个我们都有用那个分贝器去量，那它的音量大概都是100多分贝，100出头，以前就有量过了 ，OK。那这4组，如果说，因为我不知道你看影片然后是要我等你通知才寄还是怎样，反正我还是要等你通知不然我拍这个影片也没意义 ，OK。